Ray TV， 大家好，我是 Ray， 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拉面吃得饱，而且只要69元哦。别怀疑，真的只要69元，可以免费加面让你吃得饱哦。现在位于芦洲民族跟附近的路口，店的环境呢还蛮整洁的，店服务也相当热情哦。Ray 当天一个人，所以就坐在吧台区里面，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店员都协助你哦。除了这部分拉面之外呢，还有很多日本各地的拉面款可以选择。那瑞今天就尝试一下基本款，改天再尝试其他各地的拉面。先简餐拉面外加一碗卤肉饭。卤肉饭酱汁呢，我觉得很顺口好吃，大家来的话可以点来试试看哦。店里面的菜单，各式拉面的介绍，下面的话呢，跟店员告知，然后呢，他就给你一盆煮好的面，让你可以自己加进碗里面。整体下来呢，大约以69元这价格来说，还蛮超值的，所以推荐给大家。今天影片也分享到这边，谢谢大家观赏。Ray TV 主要是分享国内外的旅游、3C 开箱、美食店家以及生活方面的日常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麻烦你动一动你的手，帮忙按赞以及分享，以及别忘记订阅以及开启铃铛。对影片有任何问题的话，欢迎在影片下面留言。有任何的问题以及任何合作，欢迎来信。Ray 每天就更新影片，欢迎您锁定欣赏。谢谢大家。